我奉命杀了你！等等，我有遗言。你成亲了吗？没有。哎，还有一句，我也没成亲。若薇从小与遗孤一起长大，学了些拳脚功夫。走。仁医吧，可是我实在记不住药名，又认不准穴道，饭都没吃。 来，你们这家人呢？算计来算计去，你就算一刀把弟弟的头给砍了，我也不敢怪你啊！你看看，哭会吧？我，你要坐我的位置。有什么话跟你三叔说嘛？ 你别穿怀里呀！这活着还有什么劲？我想到您身边，生生世世侍奉您。我厚道、心善，好些个人呢都想跟着我。宫里头倒是也没进我再娶身子骨，真是不行。关键的是太子妃呀。太子爷，我是想进来侍奉太尊的。哎，啊？ 下辈子你别老娶我变猫，我天天咬死你！马蜂腰，螳螂腿，果真如此。高兴不高兴？你平日里用了什么样子的？铁的，可杀敌。好，可美味啊，睡得够踏实的。你知道什么叫陨落吗？死了！怎么可以就这么输掉？还有个有意思的事儿，回头我再告诉你。我先搅着个满城风雨。